不要钱的南瓜蒂丢了真的太可惜。家里炒菜的南瓜上面的蒂千万别扔掉，药房收它都是按克来计算的，知道的可当它是个宝贝。有利水排痰解毒的功效，像很多朋友总是磕黄色的粘稠痰，咽痛口干，痰液在喉咙里半天都咳不出来，这都是肺热引起的咳嗽，就可以把这个不要钱的南瓜蒂2个洗干净煮开30分钟，一天分2次喝下。那最近咳嗽黄痰的朋友不妨可以试一试。